这个。爱家的好男人。到终老，无论疾病或健康，贫穷或富裕，顺利或失意，我都会一直爱你，宠你，安慰你，尊重保护你，直到永远。Later it comes later, dear, for many lovers. I promise you that. 温柔、体贴、漂亮、性感、顾家。给家庭最好的日子，做任何事以老婆小孩唯一优先。其实我没有把他当成是小孩，我把他当成是我的朋友。所以呢，今天是你们大喜的日子。家若以他是我们使用附带原厂的使用说明书，那所以如果你照着使用说明书来使用的话，我给你保护100年。那如果万一有故障的时候，我也希望你不要自己维修，送回原厂来维修。祝你永远幸福快乐。我把你当成是我的儿子，对，请你好好照顾我。各位妈妈，祝你事事顺心，万事如意，还要荣誉爱和白头偕老。一定要好好照顾我的女婿，成你女儿吧。从今以后，我就是一个爱家的好男人。很好。